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Dyson V10 吸塵器因為使用方便而受到很多家庭喜愛，但隨着時間的推移，馬達可能會出現問題。今次我哋會一步一步教你如何換馬達，讓你輕鬆 DIY， 無需交高昂維修費。首先，準備好工具，包括螺絲刀、扳手以及新的馬達。第一步，關閉吸塵器並拔掉電源，確保安全。然後使用螺絲刀卸下機身的螺絲，通常位於底部。仔細收集這些螺絲，以免丟失。第二步，輕輕將機身一分為二，注意不要用力過猛，以免損壞內部零件。這時你會見到馬達，檢查一下有冇明顯損壞或積塵。第三步，斷開馬達的連接線，然後卸下固定馬達的螺絲，將舊馬達小心取出，並放上新的馬達，確保它的位置正確。第四步，重新連接馬達的電線，確認連接穩固無誤。然後將機身合上，將螺絲逐一鎖緊。最後插上電源，開啟吸塵器測試一下，確保一切運作正常。如果你在過程中遇到困難，或者不想自己動手，歡迎聯絡我們的專業服務。我哋提供免費診斷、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並會在維修前提供報價，讓你無後顧之憂。換馬達其實不難，只要跟着步驟，定能讓你的Dyson V10恢復如新。如果你喜歡呢條片，記得讚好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獲取更多實用技術教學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